当时听水念歌诗，陈东贤。大家客的水上古锥，弯弯弯弯七桃到当时。我伫溪边等候伊，等伊轻轻啊叫阮的名字。山上马子，云上知己，山甲云为伊写歌诗。我伫岸边等候伊，等伊轻轻啊念爱的歌诗。咱来当时听水念歌诗，每一句亲像泉沼在闪烁。日也是，暝也是，目一年，清清凉凉，长谢几千年。咱来当时听水念歌诗，每一声有咱上水的记忆。风也醉，雨也醉，心也醉，予人想起青春少年时。山风吹来花蕊的香味，溪水流出土地的甘甜。只要用心疼惜伊，大自然永远这呢啊水。当时是一个真水的所在哈，伊有山有水，哈啊，大家可以拄啊为啊山顶国关啊，流到咱当时一个较平坦的所在。啊，有一天我带囡仔去啊佚佗，我就坐咱岸边，我感觉讲这条水真清气，规个形影看起来真像泉沼在闪烁，伊的声听起来那是一首歌，因为安尼我才感觉讲嗯。这那会当来写作一首诗，啊，来做一首歌，伊是一首真水真水的歌诗。咱一首好的文章，你变成一首真好优美的歌，啊，你若干来用伫一个所在，我感觉真无彩。所以我有设计过讲，咱台湾省所有县市，只要你有溪有所在，拢会当把这条歌。变作伊地方性的一条歌。但伊轻轻啊念爱的歌诗，咱来当时。飞越文学地景，看见台中东市之美。